这工作我干不下去了。怎么了？他们不信任我，可是这两口子的意见呢又不统一。孩子刚刚会走路，爸爸说孩子要多跑多跳，然后妈妈说不行，孩子走路早了对腿型不好，要时时刻刻抱着他。然后爸爸说这孩子每顿饭能吃多少吃多少，他不想吃了就不给他吃。这妈妈说不行，每顿饭必须定时定量，全部要吃完。我听了这个的吧，得罪那个；听了那个的吧，得罪这个。然后每天还要扣我工资。合着我到你们家来一边干活，还一边来消费的。你要是做的不开心，干脆辞了得了。我是想辞啊，可是，哎呀，可是孩子太可怜了，今天又打起来了，这孩子吓得爸爸还得哭。主要是你这工作啊，路程太远，你这每天来回就得2个多小时，又做得这么不开心，干脆啊，再找一份得了。我其实早就想换工作了，问题是工作太难找了，你也看到了，那么多人等着找工作。你不是一直想去餐馆帮忙吗？这阿罕布拉那么多小餐馆，你就开车一家一家的去问，总比让中介剥削一个月的工资强吧？哪个餐馆都是人满为患，